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啊给大家带来武器军的娱乐，希望大家喜欢啊。那么今天素材由这个萨奇啊，没有标注，米淼淼，林聪啊，又是一个无名，别人家八卦，这个没有名字，绝版，纯洁的禽兽，林聪和这个啊，这都没有标注啊，没有标注。大家如果想要每个月积分奖励啊，尽量还是标注一下自己的 ID，否则的话我是不会去统计的啊。这废话，那我们就挨个来看一看今天的录像。先看几局武器局，第一局的话，主视角是一个六号位大反贼啊，主攻香香。那么注意啊，这是一个娘主箱，虽然黄盖贴主呢，但是也不好说他的身份是反啊，也有可能跟主攻配合，对吧？当然他这里是干脆利落，直接一刀杀主跳反。狗后看一看啊，火攻被无视，那么这样的话又是跳反应的节奏。周泰这个地方九杀撸反忠臣，孙奔看一看啊，直接无中生有，过河拆桥拆了黄盖，但是这里拆啊，这个打得有点不太好了。其实这个时候呢，这一刀九杀没有问题，但是拆黄盖的话，拆应该拆雌雄更好，对吧？拆距离啊。好，那么开局的话。主视角是没有去动，而是弃了一九，这个九弃的，也没有太大的，但是应该来说，尽量还是留九比较好，特别是你对于自己的这个奇谋啊，对吧？哪里走？那么主视角的话，续报一把年弩，后面的话应该来说，年弩跟魏延这是绝配啊，绝配，都是一家人。那么主公的话，利用梁祝一波小过牌，直接杀狗大会啊，主视角没有逃，最后看韩当了。那么这个节奏的话，韩当哎，最后啊还有一逃奶起，但是啊，整体啊经过了第一轮到现在，苟货这个血线被打得很伤啊，基本劫命没能发挥出来。黄盖顺手斩羊，撸一下狗，那么这样的话，别救，那你都这个样子，你好歹杀一刀啊，大哥，对吧？最后这个也不知道什么鬼啊，什么鬼，就纯粹啊不想打他啊，坑爹啊，坑爹！火攻打一把香香，那么无懈再过来撸一下，最后呢也就这样了。但是苟货基本就是可以，嘿嘿，大家都断上啊。不断上，孙奔一张南蛮开出，那么最后的话，狗狗这里直接只能殒命啊，殒命，走好不送主啊，走好不公要送，生死，臣不得臣不死，哎，不大得家不都一死。起离开，这是啊，这是全内局吗？江东子弟，何割惧据天天下？下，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时刻啊，大家也可以看好，成王败来，寇，主视臣角可直拥有接拿吗？到一张大牌啊。那么周泰的话，这一下是没有去奋击的。应该来说偏内奸一点，那么主视角直接局爆一刀香香，啊，怎可有勇无谋？当然主视角排序啊不错，先过拆然后再挂菊花刀，所以这样的话周泰啊，但是不对啊，周泰这个也不给自己分级啊，赢你还还不不容容易，易啊，再也看不吧。看看我是那何么两人。把入侵再打一下啊，那边还在救啊，还在救。那么这样的话，主视角依赢然在你也还不吸，容易，这样的话我继是何续人？吸到杀啊，吸到杀。不过这一局赢感你觉，也还不容易，只是好吧，这个还丧命是驱遣，感觉啊，那边桃子这继局续救起你来，然后看主看视角我表是何示人？不赢屑你也啊，还不菊容花易，一爆，哈，笑口常开。怎那么么这样办？的话，最后终还是内如奸啊，还此，是内奸。难以不过他这个，不给主公你也看卖看呢。我是何人？可能还是仗着他们逃渡啊，这个我们就不管了啊，不管了。这一局主要就看菊花棒，这一局质量其实感觉一般般了，当时看的时候看的比较快啊，感觉这会儿看的话其实很一般啊，很一般。好，那么我们来看一下第二局这边啊，年弩了，仙嘿，道主玄视角妙，这个点俗人接许谈褚何解？啊，接许褚，曹丕直接弃牌都还不不盲收狙啊。手，要我的话，这这一杀肯定直接杀许褚了。那么主视角一直剑接，嘿，主公还还翻我没们，那收，不好意思了，先杀再挂大气，对吧？裤裆有大气，最后的话逼得大家直接托管来托管，离线的离线，走好不送啊。当然我们还有一断刀断手，啊，断，就是你哈，就是你，就是这么干脆利落，手起刀落，主公卒。好，下一局。
下一局是一个三号位中臣，主攻贝贝啊。那我们这里当然有法阵啊，搞机组啊，搞机组。最后还是选了一个，这边没有选搞机组，而是选了一个菜刀啊，菜刀。庞德啊。好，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啊，主攻上来就一波大仁德，直接给黄盖天上掉馅饼了。那么月经这边呢，也没有说啊，直接应该是跳中。当然啊，近位的庞德一般来说也偏反一点，所以他这个忠臣啊，芒乐也没有太大问题。黄哥的话最后南蛮都不开，应该是反贼。左大爷的话看一看啊，吴中生有开出来捡一挂旗，后面的话是直接弃牌没有大动作。这边杀啊也没有去杀，我们或者杀徐晃应该是反啊，或者说内奸一点，不想乱动。孙膑的话直接控黄盖。越境这个是每个人都来一下，反而我让我觉得有点像内奸了。那么这一波黄盖呢直接弃牌了，那边火攻继续打我们。那么这样的话整体的身份啊应该是比较明了啊，比较明。树霸这里又开南蛮又打我们啊，想收人头。那这样的话基本是跳中，那么主视角这个点当然反贼啊很有可能来救的啊。此玉玺视为天助。好，哎呦，主公这一个万箭啊，当然我们很希望反贼一逃救齐啊，对吧？不救齐我们故事就没法演了，剧情就无法发展。孙膑肯定是求绝情哈，掉到一血，黄盖最后的话也掉。那么目前大家可以看到反贼这个将面嘿嘿哈残血了，而且主视角在这边啊，直接把反贼的桃子相当于清空了一下。那么左慈哎剑出一波，杀你们个片甲不留啊！可敢打我？继续剑出啊，继续剑出。那么黄盖不好意思啊，还有啊，片甲不留。那么这样的话，直接三刀带走左慈，还有一张火攻，完美收割孙膑啊，运气非常好，直接一张红桃带走。后面的话，这边顺手南蛮入侵，再打一波啊，再打一波。当然这一局年弩啊，还是发挥的不错，就是年弩发挥啊。那么后面的话就黏弩突突突徐晃了哈，突突突徐晃。那么最后的这个状态呢，桃子肯定是吃起啊，杀一刀，这里啊先杀越境啊，先杀越境，好吧，啊这个也没有问题。主视角这边毕竟有一张乐不思蜀，但是主攻托管就说不过去了，对吧？你这不还是不能托管吗？这个时候尽量自己留牌啊，没有问题。主攻啊，主视角这边。那么论菜刀的能力，主视角还是胜于树霸一点，而且到了后期的话，树霸的过盘能力就受限了啊，受限了，对吧？最后主视角啊，桃子你看都不吃啊，都不吃，对吧？当然我们这边就八倍数结束了啊，最后就不多说了啊，没有什么特别想说的，主要就是年弩啊，剑出直接居左慈。当然了，这一局剑出其实整体没有什么作用啊，没有什么作用，因为大家手牌都不多了，残血，对吧？如果体现在你比如说收到哎呦气出了三张闪，这种效果就漂亮爽多了啊。好，最后的话这边主视角啊，九杀一刀，嗨嗨，可惜没能杀到。好，最后的话哎呦这还是啊，主公都开始控树霸了，对吧？主视角一直在弃逃嘛，就是相当于博得主公的信任啊，博得主公信任，最后也弃疗了啊，弃疗。这个打持久战啊，你这个内奸想要在这种情况下浑水摸鱼，主公只要不是啊昏聩啊，碌碌无为，那基本你就是GG啊GG。好，下一局刚才已经看过一局尾影啊，这一局还是尾影。那么这一局的话，主视角这边还有新鲜银啊，没有选，就还是忠臣选了一个魏延远卫啊，远卫。主攻孙膑打近卫马超没有问题，偏反一点啊，偏反一点。郭泰桥，那么解奔啊，木马没有走。那这里的话是跳中，无中生有被打无邪啊，但是这乐不思蜀，先标个内吧，这打的什么鬼啊？打的什么鬼？那么这里赶着看房间聊天啊，郭泰桥。他说看错了，看错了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标一个反哈，标一个反。当然有带商榷啊，带榷。我们主视角刚才是啊，装了个身份，啊、这是反贼，不给主公摸的，对吧？那么这样的话啊，我们主视角是现在在别人眼里是反贼啊，这忠臣啊，忠臣。国债桥撤离，这个顺差啊，都用在董允上，比较惨啊，比较惨。
那么后面的话，当然董远被控到一起还是可以的。桃园结义啊，这个设宴啊，现在真是改版之火、啊、相当强了，邪不胜正。那么那边肯定是一波三年反啊，其实贝贝也没有去动木马跳身份啊，对吧？所以的话，现在决斗司马直接逃跑了，哎，无反，那就没有办法啊，没有办法。郭拆桥、拆冰娘寸断，关键木马还给了主视角。那这样的话，其实这个时候啊，像贝贝分牌就特别要注意了。当然，由于介昭人刚才是直接打反，所以的话充分信任了主视角，认为他可能是内奸什么的，哎呀，对吧？结果呢，万万没想到，主视角装了一部身份，那他们就尴尬了。所以这种情况，一旦有人啊，他打牌打错的时候，你去装身份摸鱼会比较好啊，比较好。那么主视角这个时候南蛮入侵打出去，设宴，当然主视角现在吸一步啊，吸一步，主公离开，看看我是何人。也不看看我是何人。那么这个时候的话，九啊，属性杀，杀主公啊，最后黄盖。当然了，这一个不在于啊能杀多少，而在于我们主视角啊能过牌啊，过牌。那么现在当然啊，我们总共是杀四杀啊，四杀。那么现在就是董远这个点啊，一定要带掉。主公呢决斗再骚，然后关键一张决斗啊，直接拿到了年弩。那后面的话就是剩下的三牌，嘿嘿，年弩走好不送。看看我是何人。那么主公的话刚刚回来就看到了这么一个非常好的局面啊，那边说黑法，其实不是黑法，而是主视角啊。这个应该来说啊，顺水下舟，靠船下高，对吧？直接利用介兆元这个开局看作身份了 啊。其实他后来是那个速度直接还是表明了反贼，但是无可奈何开始动马超无懈啊，反啊无懈是马超打的。还需奇谋，这没有办法啊，没有办法，只能说你倒霉哈，碰到了我们主视角啊啊，戏耍你一波。好，最后一局年奴看一下啊，这一局的话是主攻，最后呢是选了一个哈、啊、大表镖哈、啊、大表镖啊，曹大公子大表镖啊啊，父亲快走，孩儿殿后啊，拿屁股顶啊，顶在后面啊。好，那么我们棋手啊拿到了万箭一开。当然我觉得我个人一般啊倾向于，你比如说这种局啊，没有离魂雕，没有大师，对吧，没有空牌流，其实这种万箭你都可以续的，没有谋略万箭都可以续，等着残局去收割，没有必要开局就这么打，对吧，续报的概念啊，续报的概念。那么棋手中帝啊给我们发了一下货，九杀、嗯啊、有我殿后啊，九杀一刀啊，这边啊五元妹。那么春哥的话南蛮入侵打一波，还继续啊拿到了锁定爆笑郭嘉，但是这里没有问题，勒布斯鲁又贴出来了，这个 AOE 开的就比较浪漫啊，锁锁连环继续送锁定，继续送锁定，春哥还挂上藤甲。但是啊反贼那边的话想消化观音瓶，那边烧一下，这个肯定不给你烧啊，因为还有一中一反啊，一中一内啊，这个时候再让你烧的话其实比较危险啊，索性收了收割，问题不大。那么大力做了一波消化自己一反，有兵法一阵果个拆桥，拆一下这饼啊。那么这是我们的神钟，关键勒布斯鲁拆掉就好平了，桃园金啊，整体回血，对吧？成军恩宠，报效郭嘉、啊。然而郭嘉不在啊，那就报效曹昂吧。郭嘉不在啊，苟利郭嘉，深思一啊，深思一啊，这个是最近看到的，大家啊，这个评论区比较嘿嘿啊，暴力啊，暴力。好，那么这里的话，五谷丰登开一波，最后呢，闪电都啊挂起了，我还以为他扔掉了，顺手。寒冰挂起，最后呢主视角这边啊冰凉村段，嗯，荒树为何困了啊，困了，来过这桥。那么这里的话没有谋略是不够，那么主视角可以看到啊，这个时候哎我们大松哥对吧，暗送秋波来年弩，火攻一波腾
甲族矣。然后这样的话，藤甲族藤甲族完决斗再来，最后的话就是裤裆有大喜啊，死马走好不送啊，走好不送。那么顺手撸一下中爹勒布斯鼠，最后的话杀一下中爹，嗯，杀中爹几个一下啊，比比看谁杀敌更多，就再来啊，有我殿后贾大爷哈，内奸桃子，那这肯定是开五谷了啊，开五谷，桃子中间拿住，后面的话父亲快走，有我殿后，并没有了，这里的话毕竟啊存在一定风险，那么这样的话贾鱼想看戏啊，坐山观虎斗，然而不好意思，那我们利用张松的一波黏弩啊，然后慷慨刷牌，直接带走了娘反营内啊，娘反营内，王叔为何姗姗来迟？那么大梨子，当然他这一波即使出来动的话，也没有机会啊，啊，没有机会。主攻四血，他肯定打不动。那边中跌的话还有啊，中跌还有这个黑牌啊，黑飞机可以回血啊。这一局有这个名士之风啊提供的素材。好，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后面的苗场局啊，先看第一局苗主，当然前面也有啊，前面有。这一局的话，这个黄盖啊，注意啊，这里是苦肉啊，标包盖哈，标包盖啊，这个动画倒是啊，感觉跟我们小季啊，这季老师天生一对啊，对吧？现年还季啊，果然是啊，一家人。那天主貂蝉主公肯定要往死里打啊，往死里打。那么最后的话还是跳反，失礼了啊，失了你啊，失了你，顺手转羊忠诚啊。那么南蛮入侵打一波，主要肯定是出杀，那边观音瓶关锁，哎呦，还有锁锁啊，锁锁，这又是锁，哎，果然是锁。那边的话决斗收貂蝉啊，观音瓶救起来。那么主视角我们可以看一下无宗森友，无宗森友，这时候肯定是没人打无限。那么这里的话还有桃子啊，勒布斯鼠，注意这个勒布斯鼠先跳身份啊，先跳身份。那这样的话，貂蝉啊，他这个人都肯定是要给收的啊，反贼基本不用救了，对吧？那这样的话，貂蝉送人头，又有了桃。我们这里呢，最后呢有大弩哈，有大弩，直接的话过拆桥拆主啊，这里桃子再吃啊。其实这局是一局黏弩局啊，黏弩苗主啊，粉力哎。再生之德又如何，我再送你涅槃一下，我愿意尽力而为，对吧？所以这一局很轻松啊，我们标包盖的日常啊，标包盖的日常早有舍弃一切的觉悟了啊。这个动画做的还是非常漂亮啊，这个皮肤啊，动态皮肤。好，那么这一局黄盖啊，后面看一看曲艺啊，曲艺近几期娱乐里面好像没出啊，来看一看二号位贴主内奸啊，接着内奸。那么主公借操老板啊，借过来操啊，借过来操。那么主视角的话直接加一挂起，哦不是啊，这个主视角还是挂了加一，好吧，这个加一还是要谨慎一点挂，因为你的伏旗啊，伏旗对吧，趴着其他啊，趴着其他的话只要你们跳反啊，火攻忠诚。我差点就准备标他内奸啊，因为灵统一般内奸点嘛啊，当然主视角内奸了啊，不能犯错，老是犯错。那边又是反贼啊，我经常犯的几个错误就是解说的时候啊，就是一个自己是内奸，然后还标别人内，还有一个是邹氏啊，果然你们邹氏，嘿嘿啊，老是记不得。好，忠臣拿来吧，黄盖啊，这又是黄盖啊，过个太小。那么现在这个格局的话，我们主视角这个防御啊，在这个位置防御肯定是不错的，而且这边也就一个桃子在这儿，所以的话主视角位置还算不错。内奸呢这一局应该来说比较安全，然后后面的问题就在于反贼如何击破。宁统和张辽这边都感觉不太行了啊，辟地的气感，而这一刀菊花 nice 三点伤害啊，九流沙的。来主视角这边一张决斗两喜啊，毕竟手牌最多啊，触动交字再杀一刀下家啊，杀一刀下家又是只有两点，这一波大输出打出来了。那么宁统南蛮入侵，张辽的话不给收，树霸再来一个逃，逃只来一个，可惜了。
那么这里的话就是说啊，人头送给灵统了，比较可惜啊，比较可惜。刚才这一波，哎，可惜啊，打出了四点伤害，一个人头都没能捞到啊，千里之外啊，我送你离开，对吧？啊，千里之外。那么那边的话，一刀菊花，曹老板虽然刚才一波暴气啊，一波非常漂亮的爆数把菊花，然而皇家邻居在那边看守着，看家护院，尴尬，很尴尬。那么主视角加一被拆呢，我们福奇更加的好发挥了哈。手牌最多，来吧，休走之，对吧？一刀哈，直接带走。那么这个时候关键来了哈，关键又是刀刀两血伤害，刀刀两血伤害。那么这一波连斩的话，三连斩了，四连斩，最后剩下一个主攻。关键时刻，这个时候啊，主视角拿到了粘土，感觉都不需要了。关键又是两点，对吧？最后粘土都不需要了，就是靠一波手牌最多，曹植这个点直接收到。那么万箭齐发，噜噜噜啊，一人两血飘走啊，飘走。下一局啊，继续是一个大菜刀关张啊。那么这一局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啊，主攻扎拳，主视角是一个七号位大中啊，七号位大中。那么这个位置的忠臣起手还有粘弩，扎拳容我三思，加一减一挂起。那么庞统的话杀一刀法阵，感觉啊又开 A 偏中啊，偏中无懈可击闪。我们主视角这里是选择掉血续爆，打算第一轮就动起来。但左思这边清国也就二庄这个点可能会到时候突破法阵反贼啊，灵统锁锁连环反贼九杀一刀啊。南蛮入侵，这里南蛮的话主角继续掉血，就是屯白续爆哈，打算一波突突突连宗而行。这边啊，黄盖其实啊，自从各种 AOE 开出来，你法阵还去恩怨啊，这是作死的状态。当然他没有明确打过啊，没有明确打过。粘弩来了哈，两把粘弩直接分散掉啊，那么你法阵就是作走啊 ，no 作 no 带。那么再杀一灵统一刀，再突下去，后面的话反贼可能还是能救起的吧。哎，最后一逃，嘿嘿，可以，最后断杀了。那我们主视角啊，当然啊，这个一个开局重任在肩，直接拿二伤开瓢，开瓢。那么他桃子也不想用了啊，不想用啊，当然他用了也是贵啊，也是贵。最后的话，我们直接啊，这边突过去啊，突过去内奸打攻，对吧？你这个内奸打的其实有一点点的。他可能觉得自己本来能收掉的啊，能收掉的，最后收左慈啊，收左慈。万夫莫开，最后的话，对吧？就是这么轻松的一步啊，关张连秒场，连秒场，黄盖也没有什么希望，嗯。好，那么这一局，下一局，下一局当然有坑点啊，但是我鉴于是。看泽的主视角还是留着的啊，还是留着的啊，就是一个离线，有一个离线。那么可以看一下主视角这边啊，起手手牌作为忠臣，二号位忠臣，这里其实状态这个爆发力很强啊，一男一绝，休想全身而退，至于忍者使命。那么主视角的话，开局啊，开一个晚进，对吧？直接平一下。那么当然啊，黄忠这一下的话，直接打主攻很容易送觉醒啊。八号位貂蝉可能中啊，葛优可能中啊，其他这三反，那么主视角完美利用离线啊，直接下输哈、啊，下输。这样的话，男爵啊，粘弩都到手，这个漂亮了，对吧？后面的话就是粘弩一波突突突，决斗再烧左慈，这里的话给了闪，南蛮入侵再打一波啊。生生死死继续狗带啊，继续狗带。那么后面这样的话，一波南蛮打出来，火攻又可以继续输出了啊，继续输出。那么后面就可以打春哥，留着葛优和貂蝉，对吧？毕竟两个很偏忠诚的武将，葛优再来是如鱼。当然这边啊压他一血就可以了，没必要啊，最后一杀还是杀了，好吧。那么这样的话内奸、那应该来说这样没有什么太大问题了。不过春哥这里啊，
比较危险，其实比较危险。春哥还好没有爆发，而且主要你这个年轮挂在这儿啊。不过这样看的话，基本这个局面啊，这什么难牌？这里直接给输出我们啊，需要我们利用杀一波粘土突突突啊，那最后还是突走了啊。这一局主要就是啊，利用一个离线的这种 bug， 对吧？离线只会主动出一张，所以的话下输的时候会非常大了。好，那么看泽的这个秒反局就这样。那么后面的话，两局 A O E 的局，这一局时间还稍微有点久啊，17分钟。主攻曹丕，主要是一个贴主内奸，位置防御不错啊，输出能力啊，想要去控场打人的话比较难，只能说靠忠诚了。这边马超应该来说进位啊，贴主偏反，其他二装在曹丕局的话，其实也偏反一点啊。那么我们这边肯定是跳中内脸嘛，顺手那边的话，左慈打出无懈反贼啊，就忠诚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一局的话，其实开局这边啊，已经看到了一些控场难点，对吧？马超还好，曹仁就不好讲了。曹仁、左慈这两个点，司马一般人没有人去动他，可能最后还是要控制靠自己。这边反贼啊，可以。那么司马他的位置非常不好，所以的话到时候反贼啊肯定是会去控一下，控一下火攻。 Nice， 这个火攻漂亮，要的就是这种效果，不可活。那么曹丕的话无中生有，桃子磕起来、那我们主持人肯定是啊给他来一下，来一下，后面的话杀一刀主攻反面啊，这里翻曹仁啊，顺手撸一下白银拿过，这里拿了具体啊，只是要拿了具体，没有拿白银，好吧，还是希望自己，这个倒没有问题啊，没有问题，自己拿距离的话，这样可以输出反贼，白银啊，反而帮主攻回血不是特别好。那么那边的话，一道啊带走马超，这样的话第一反已经率先崩掉，但是啊，整体忠诚啊，在藤甲这个点上啊，就是司马那个藤甲点，还是比较淡的，出奇。不突我们了，不突我们。现在整体啊，就是想办法要控住曹仁这个点，你不能让他过分养肥，你要养肥他就是给自己啊作死的路。司马赶紧把藤甲换了，乐不思蜀控一下曹丕，那边无懈可击杀一刀。那么主视角现在可以杀一刀曹仁没有问题的，终于觉醒了，觉醒了总归好。只要觉醒之后，曹仁就说他控装备，暂时而言他肯定是控反贼。那么如果说啊，在你控场不利或者说无法完美控场的时候，其实你的装备对曹仁而言的话，威胁啊没有那么大，因为自己有消极，对吧？损失不会特别惨重。天意一扫二，一扫二，一扫二 ，nice。Nice， 那这样一刀菊花爆起来，正中下怀，好评啊！曹仁为了保司马，这样的话直接自己吃菊花。最后这个状态的话，主视角啊，到了最后神魔两难，欧气满满，对吧？这两难满带出来的话，鸡鸡了啊，反贼要鸡鸡。但是主视角呢，因为这一下左慈没能打下来，所以的话这个难满就直接续着，还好突袭没能突到。不过呢，他也有了。桃子啊，没有桃子，司马的话砍一刀，现在就希望司马啊能够把这个桃子给清理出来，清理啊。但是黄盖那边又有一下，这一下的话，主攻啊最好再带一个桃子，让司马去反馈，没有问题啊，没有问题。那么主攻这个时候尽力尽为啊，替我们杀一刀。那这样的话，主视角刚才还续了一个南蛮，赶紧啊，欧气满满，又来一个。那么两难打起的话，这一下左慈一个桃子都不一定能保得住了，还有黄盖，还有黄盖。南蛮再来，对吧？这欧气满满的，欧气满满。死而复生，生生死死。懦弱给谁看？好，那么这一局的话，基本可以宣告结束啊，宣告结束。啊，不是啊。基本是可以宣告啊，可以跟主攻单挑了啊，还有个勒布斯鲁贴主。但是这里应该先过拆啊，对吧？先过拆无懈啊，防止他有无懈。但是他天过了，这个就比较伤心了啊。那主视角呢，两桃一桃园在手啊，整体不太虚。八卦来了，杀一刀。
桃子吃起没有问题啊，没有问题。最后的话，这边我们就八倍速结束。来吧，关键现在还有青钢啊，克拉人王，对吧？有桃在手，不虚啊，整体不虚。如果不坚强，懦弱给谁看？主公有桃啊，主公还在坚挺着，杀一刀。你看对面还投降了啊，投降了。打持久战还是，只能说啊，木马可能会有点机会，但是持久战还是不太行啊，还是不太行。好，下一局 AOE， 这一局 AOE 一般般啊，这也算一个日常。主攻曹丕，主视角葛优，对吧？日常的一个配合就不多说了啊，就看一看吧，随便看一看。那我们这边啊，曹丕，其他一些啊偏中的武将呢，像苟后啊、刘协啊，可以跟他配合；郭淮呢偏内奸一点，源源不绝啊，来杀一刀，最后勒布斯主，来这里忠臣对吧？这个忠臣，那我们跟苟货有一个很好的配合，南蛮入侵啊，可以打两波，打两波。勒布斯主锁存连环，但是这里没有急着再去打了，而是啊，坑在手里，因为苟货这个时候的话，你去开南蛮啊，劫命的收益不大，但是他可以考虑给曹丕啊，给曹丕。刘杰顺手往下加，杀一刀狗狗啊，反贼事关重大。狗货三排到手，那么郭娘娘的话，看戏，看戏了，标个内吧。蔡文姬反贼，反贼啊。那么现在这个局面啊，打到这个阶段，主视角手里还有一个 AOE 南蛮入侵，对吧？但是这个南蛮啊，由于狗货的血线压的比较低呀、啊。啊，最后还是硬开了，哈，硬开了。最后呢，这边没有再去开了。苟货杀一刀徐晃不死啊，有陈情在啊，陈情护体。南蛮入侵，但是徐晃你这个时候看南蛮就说不太过去了啊。最后主攻是翻苟货啊，翻苟货。其实稳妥一点，可能翻一下蔡文姬保一下自己的行动力，因为郭娘娘这里啊很偏内奸的一个将面，对吧？翻住他可以保证自己不死。你翻狗货的话，也就是行商上面收益比较多，但是你首先要保证不死啊。好，主角这一下的话，南蛮啊强开，这里就是狗货，要么就是其实这个南蛮啊，一个可能也在赌郭淮啊，赌郭淮。那么南蛮入侵收到万箭，继续再开啊，继续再开。那么最后杀下去，杀下去呢，可以再看南蛮啊。但这边两桃在手就舍不得开了，哎，还是保主啊，保主。所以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南蛮万箭继续射出来，又是一波，又是一波。蔡文姬，我至化作百卷诗书。曹丕决斗啊，郭淮，桃子不死，再来一刀，啊、还是鬼、啊。但最后这里基本郭淮没有希望啊，没有太大希望，主角两桃，对吧？你怎么打？还有八卦啊，这种防御，就问你怎么应付。主公还逼娘，反正啊，这个你这个身份是比较明确的，有杀都没有杀过反贼啊。好吧，最后这边啊，所以呢，不过他这个内奸啊，这一局也不是特别好当啊，不是特别好当。在我们之中啊 ，AOE 狂轰滥炸之下，像他们主视角最后三刀啊，就在手里排排阵。还有二十秒。十九，这个三头啊，齐策出去真是非常养眼。帷幄之妙，决策举世。这局64卦啊，提供的。好，最后一局铁锁区啊，看一看。那么这一局的话，主攻戒备啊，主攻戒备。这一局啊，有容乃也大啊。提供的，那么无欲击则刚啊。来看一下吧，这一局南蛮入侵打一波啊，先开山，开个光吧。河下土徐盛，那么人王盾破军，本来天竺啊就是很偏反的一个将面，那么其他曹植的话，忠臣反贼，当然华佗啊，借华佗其实。整体防御啊还是偏弱一点，这边啊说盟啊睡盟啊直接给我们牌再来反贼啊，终于这里输送了一张万箭啊，很不错。主要这个无懈肯定要保自己的勒布斯属，这边又是反贼，
那么整体的话，这个局面啊，大家可以看到，现在接多少人？刘成、忠臣。那整体感觉这曹植内奸啊，曹植内奸，顺手拿乐不思蜀 ，nice。此刻唯有死战，安能言降？安能言降？那么我们主视角来锁锁连环，铁锁大连环啊！过山桥，拆加一，来九万箭齐发，先逼一下。这兵啊，孙乾先给出来，有一个吴懈，当然可以保他啊，可以保他。那么最后的话，九火烧，哈，九火烧。那么这样的话，一刀火烧小八喜，反贼啊，不死也伤，对吧？那么华佗穿行足，后面的话，这边主视角还有年弩突突突，哈，还有年弩突突突。那么基本这一局啊，将面不是将面啊，那个局面就直接打下来了。最后有容果然乃大啊，果然乃大。好，最后的话，毕娘啊，控曹植啊，控曹植。那最后这边我们就不多说了。哎，桃子还救起孙乾了啊，天过说谋输了啊。最后活捉内奸啊，其实这个点就不用多说了。哎呀，这个时间有点晚了，今天这个因为，没有因为什么，就录的时间比较晚。刚才录完国战的时候都已经是一点了吧，录完这个大概40分钟呗，对，36分钟啊。好吧，今天这个武器军人娱乐就到这里嘛，废话不多说了，最后就谢谢大家，祝大家度过一个快乐的周末啊。